2023新北市共寮国际海洋音乐季昨天在福隆海水浴场摇滚开唱，那主办单位邀请多位金曲奖入围得奖歌手以及韩国的摇滚乐团，把现场气氛炒到最高点，一起来看演出片段。有多次获得金曲奖肯定的陈建年，一连带来好几首脍炙人口的歌曲，让台下的观众听得如痴如醉，还有人随着节奏摆动身体。那另一旁也有2023福隆国际沙雕艺术季，各种受欢迎的迪士尼、漫威等经典角色都变成一座座的黄金沙雕，吸引游客打卡拍照。Hello， 我是郑慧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